来瞧瞧，圣诞限定，法国超市新上的礼盒。哇，今天有打折促销活动呢，各种巧克力礼盒，看看有没有我喜欢的。找到了，冰山巧克力，第二个半价，那就拿两盒。这款巧克力真的绝绝子，入口丝滑柔顺，超级好吃。法国怎么能少得了果干呢？这满满一整个的货架，法国的土特产，这圣诞的气氛还是很浓的。拿一个瞧瞧，现在还早，还是之后再买吧。这块鹅肝厉害了，咋这么大呢？再看看价格，40欧也还可以。再看看这个礼盒，一瓶红酒和几盒肉酱，或者是无花果酱，法国人喜欢买来送亲朋好友。要不要买一盒呀？还是先等等吧，店员姐姐说之后还有折扣。